中秋节快到了，市长谢国梁来到聋哑福利协进会体验做月饼，亲自擀饼皮，再包进蛋黄酥的馅料，也呼吁社会大众支持社福团体手做的中秋月饼。市长您帮忙，对对，我们聋哑协会做的月饼，对。那请市长帮忙，对对对，呼吁民众可以多多来选购。当然，我们市府一定会带头的来采购。那但是我觉得社会福利团体需要更多民间的力量，大家一起来投入。所以我在这边也呼吁各位，我们等一下也请媒体朋友到时候给个 QR code 或联络方式放在媒体的报道里面，让民众假如可以有一机会。这个发挥爱心啊，来更多跟我们聋哑这个福利协进会来采购更多的月饼。像今年的新闻科已经有跟我们采购了哈，这个七八十盒的这个月饼的礼盒。那每年总统府也都有跟我们认购。那毕竟说真的，我们聋哑人士的话，在外面工作，虽然说外面看起来都好好的，其实他们在找工作方面真的是困难重重，因为沟通方面这个障碍，使得我就说常吃的，我常说的小吃店的老板，他要请他去那个送个餐呐、那个弄个抹布，小吃店的老板可能都要再三的考虑，因为沟通不易，因为他听不到。可是其实他们可以做得很好，比如说他们像做月饼，他们真的做得很好啊，每个吃过的人都说哎很好很赞。身障弱势团体在生活上许多面向需要大家的重视与关心。市长谢国梁说，市府明年也有进一步的相关规划。那另外我在明年度我有安排了一个社福大楼的一个计划。我是希望把各种不同的社会福利团体能够让他们比较集中的能够办公休息，还有一些寓教娱乐等等。那个地点会在中正区，比较靠这个正殡仪会大楼那附近。准备好的时候，希望再来这个欢迎这个我们这几位协会的朋友，大家一起来入住。市长，这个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德政跟美德哈，能够让我们身障者哈能够集合在一起，因为每个协会它的空间可能都不够。那他现在呢，市府哈有成立这样的一个大楼让我们能够使用的话，对我们来讲真的是让会员多了更多的一个空间可以来使用，能够增加我们的课程的一个量还有值的方面。市长谢国梁相当肯定聋哑协会制作月饼的用心，也推荐脊髓损伤者协会的手工皮质饰品礼盒，肾友协会的手工拼布礼盒，呼吁大家踊跃选购，传递中秋祝福之外，也给予身障弱势团体实质的支持和鼓励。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